第826集。好汉难敌四手，这么多人一起对付本就虚弱的叶辰，实在太过卑鄙了。固然退开，叶辰身上还是留下一道长长的血痕，看似无比狼狈。他收起了灭魂魔神枪和两条大道，单独手持四品神王器诸神剑对敌，不断挥动诸神剑，力量却是不足，再度被击退。在众人看来，叶辰无疑是笼中之鸟，此刻便是他的绝死之境。叶辰，你终于是要死在老夫手中了，哈哈哈哈，你这小杂种该死啊！陈家家主一拳轰飞叶辰，癫狂大笑道，昔日能发挥出神王境战力的叶辰，此刻却是要死在我的手中啊，哈哈哈哈，我陈孤雁也要名留青史一会儿了。诛杀这等绝代天骄，乃是老夫我的绝顶功绩呀！什么血灵族，什么灵韵仙尊，全部都滚到一边去。本家主今天斩了绝世天骄叶辰，来日定然成就无敌路，晋级神王境，再登混元境，入河道境，血灵族又如何？如此绝代天骄叶辰，你们杀不了，却要死在老夫的剑下了。一剑开天，三剑灭世。陈家家主彻底爆发开来，全身灵力都汇聚在八品仙器长剑上，周身爆发出无穷光泽，化作数条巨龙，巨龙汇聚于仙剑之上，一股无敌之势冲破苍穹，掌指间握住的剑流转着四方雷电，即将斩出灭世三剑。眼看狂暴的剑意就要覆灭叶辰，突然叶辰抬起头了，鲜血沾染着眼睛，看起来无比狰狞和嗜血。刹那间，叶辰身上涌动着滚滚魔光，头顶的苍穹更是乌云密布。叶辰笑了，那猩红的眼眸凝视着陈家家主，老东西，你以为我会败？你可知道我是谁？你这种下等的东西还想要杀我？不知天高地厚的老家伙。下一秒，叶辰的额头竟然浮现出了一道血光，血光之中竟然是一道眼眸，一道血色眼眸，恶魔之眼。一股极强的恶魔之力冲出，由叶辰肉身散发开来，迅速形成数道血色龙卷风，但凡被吸入其中的入神境，都在顷刻间被绞杀成漫天血雾。逐渐的，恶魔之力越来越强，甚至连续诛杀各派各家20多位入神境护法和弟子。随着叶辰眉心的恶魔之眼逐渐睁开，直到完全睁开，恶魔之力彻底爆发开来，牵引无数雷霆汇聚，劈炼四射的雷电顷刻落下，犹如雨帘般，数之不尽的雷电在落下时汇聚成一柄雷霆长剑，直奔陈家家主而来。没有人可以杀我选定之人，此子为魔而生，此子主宰地狱轮回。突然一道声音从那道眼眸中传出，浑厚冰冷，宛如来自地狱，这是恶魔之眼的声音。雷霆长剑和三柄长剑碰撞，无数雷电迸发而出，瞬间磨灭三剑，足以斩杀入神境八层天的三道绝世剑罡，便是这么轻而易举地爆开，化作了漫天碎片纷飞。雷霆长剑更是直奔陈家家主而去。不，不可能，你怎么可能还可以爆发出这么强大的力量？陈家家主双目欲裂，浑身被雷霆化作的铁链困住，此刻便是大道都释放不出来，更是无法移动半分。而眼前即将杀来的雷霆长剑让他感觉到了极大的危机，甚至可能陨落。不，不是可能陨落，是一定会陨落。这柄雷霆长剑太强了，自己根本挡不住。叶辰，我投降，叶辰，我投降，我帮你镇守昆仑虚。真的，我帮你镇守昆仑虚，我陈家上上下下以你马首是瞻，饶我一命吧。
陈家家主话音刚刚落下，雷霆长剑便洞穿了他的肉身。下一刻，他的肉身爆裂开来，更甚者，神魂和大道同时崩裂，彻底陨落。一位入神境七层天的家主直接陨落。这尚且只是在叶辰重伤的情况下，若是全盛时期，杀他何须动用恶魔之眼？现场一片寂静，所有人看着陈家家主破碎的肉身，面面相觑，脑海中只浮现出叶辰还可以一战。那怎么打？入神境七层天，掌握八品仙气的陈家家主顷刻之间战死，其他家主即便上去也是必死无疑。至于六派太上长老，此刻打量叶辰，手中都有些发毛。这次计划貌似亏大了，不仅没有废掉叶辰，还连带着被诛杀500多位入神境强者，这可怎么办？叶辰，你……血天门太上长老一时之间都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了，他心中略微忐忑，若是一个人上，必被叶辰所杀，若是一起上，但其他人未必会上去杀叶辰呢。老东西，不必解释，也不必多做什么，你们这些人胆敢围杀老子，好，你们不想死，老子也给你们一个机会，一个人出来接我两招，若不死可生还。此刻叶辰的言语无比霸道，就像是天地间的霸主一样，诸派太上长老、诸家族家主便像是他的臣子一般，生死大权皆在他的手中。他很清楚，那恶魔之眼在给他力量，在救他，这些人的杀戮之心以及周围的鲜血彻底唤醒了他眉心的邪物，他的战力已经彻底震惊了各派。即便叶辰不负全盛时代的战力，也决然不容易。剩下3个七层天，6个八层天，现在那恶魔之眼给我的力量和灵魂之力可以强行收服一些人。叶辰的计划也产生了一些变化，可却已然在执行，只要结果一样，过程如何并不碍事。他独自杀出，朝着丹顶派太上长老搏杀而出。叶辰路过的地面纷纷出现一个个大坑，他周身爆射而出的魔气汇聚成了一道魔雾，直将苍穹遮蔽，犹如魔神降临一般恐怖无比，魔气更令诸人胆寒，甚至惧怕到了骨子中。叶辰，你安敢欺我丹顶？丹顶派太上长老祭出一尊大鼎，无比强横的丹气肆意而出，如若瀑布般爆射出一片片光波，包裹住了叶辰。还未来得及攻杀，便被诸神剑破开。下一刻，叶辰一剑洞穿丹顶派太上长老的肩膀，一手结印，一道乾坤剑印打入了丹顶派太上长老的脑海中。怎么回事？好痛！叶辰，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啊，痛！丹顶派太上长老疼得在地上打滚。很快，叶辰又擒拿住了李家家主和丹前门太上长老，同时给二人下了乾坤剑印，除非这人的灵魂力量媲美神王境中期强者的灵魂力量，否则是绝技解不开乾坤剑印的。纵然是他们背后的入神境九层天的老祖，也只能徒呼奈何。这一幕看得众人茫然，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下一刻，丹顶派太上长老起身来，面色冰冷，犹如机器一般朝着叶辰下跪抱拳道：丹灭生，拜见主人，但有主人之令，奴才愿杀破领城的天。什么？主人？丹顶派太上大长老居然成为叶辰的奴才了？怎么回事？刚才丹灭生长老不是杀叶辰心最狠吗？怎么会这样？其他四派太上长老面面相觑，看着这一切根本不敢相信。一位入神境八层天的太上长老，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地位，居然会给叶辰当下人？叶辰用了什么秘法如此恐怖？
李家家主李乾坤见过主人。丹前门太上长老丹七生见过主人。很快，李家家主和丹前门太上长老二人同丹灭神一样朝着叶辰下跪磕头。一位入神境七层天，两位入神境八层天居然臣服叶辰了。如此消息，如此情况，简直令全城震撼。全城的人注视着叶辰时，心中的震撼犹如大海波涛般，不时有人咽了咽口水，心中更想到几个名词：煞神、煞神、魔王。叶辰哪里是昆仑虚之主啊，这简直是魔神呢、啊、居然有蛊惑人心，不，强行收服敌人的手法，这简直太厉害了。若是一不小心被他下了秘法，岂不是我等都要一生一世做他的奴才？他可能顷刻间便能取这些人的性命吧。否则，两位太上长老，一位家主，怎会如此？丹灭生，丹七生，李乾坤，你们三人何意？狂刀门太上长老坐不住了，不得不问道：三人要投靠叶辰，是想要与灵城所有人为敌吗？愿为主人鞍前马后，若尔等再不停战，我等便诛杀尔等。丹灭生面色毫无表情，却是爆发出参天杀意。很快，其他两人也是如此，各种祭出仙气，定住了狂刀门太上长老和坤剑门太上长老。只要对方敢动，他们便敢杀出去，没有什么比他们自己的命重要。他们都知道自己的命全掌握在叶辰的手中，连反抗的机会和实力都不会有。此刻，全力为叶辰扫除屏障是最安全的。叶辰一拳打碎屏障禁制，取出冰火草等药材，放入了乾坤戒指中，再看向其他太上长老等人，说道：诸位要想要一战，我十分乐意，反正灵城没了，对于我昆仑虚而言更好。叶小兄弟说笑了。